在美国的高度支持下，如今包括日本、澳大利亚和英国等多个美国盟友像是有了底气一般，频频派出军舰军机闯入南海、东海，甚至是台海等地区。特别是英国近日刚对外宣布，将派出伊丽莎白女王号航母战斗群于下个月抵达南海。澳大利亚也斥资升级军事基地，为本国以及美国海军陆战队建设新的训练设施。当然，相比法国的最新动作，这些美国盟友的动作倒显得有些不值一提了。根据相关消息报道，法国海军雷电号2栖攻击舰出现在西沙群岛附近，一度接近西沙群岛东南领海线 12.2 海里，可以说这样的距离已经是在紧贴我国海岸线行驶了。哪怕是这段时间以来接连在中国地盘上挑衅的美军军舰都不敢这么做，再近点就已经是侵入领海范围了。比美国还猖狂的法国，在分析看来绝对不只是为了秀肌肉这么简单。说起法国，实际上和英国相比，这个国家的动作要更快也更早。今年以来，法国军舰就一直紧跟美国在南海秀存在，进入南海的时候也非常高调，扬言要穿越琼州海峡。从4月份开始，法国海军编队就和周边国家展开了联合军演，其中就包括日本、澳大利亚还有越南等国家。或许是因为随后的澳大利亚、日本、英国等国家叫嚣的声音盖住了法国，又或许是外界认为法国有所收敛了，以至于法国的动作就慢慢被无视了。现在的法国军舰突然杀出，直接逼近领海基线，肯定不是冲动的结果，很可能是其有着自身长远战略考虑。法国一直希望能够重返非洲乃至国际社会中能发挥更大的作用，想展现本国具备全球竞争的能力。可面对中美2个国家，身为美国盟友的法国不能对付中国，就只能把枪口对准中国。一方面能够在中美关系紧张之际趁机对中国下手，另一方面也能够借此向美国示好。别看大国较劲儿看似紧张，其实是很正常的。在美国的带队下，这些跟班实际上就是来充场面，干一些美国人不方便做的事儿。这要是之前派出军舰保持正常巡航距离进行挑衅，倒也没什么，大家相安无事就行。可法国如此猖狂贴脸操作，估计是看美国人来来往往，中国对此毫无办法，因此才会在某种程度上替美国在红线边缘疯狂试探。只不过就如外国媒体所说，这种情况很容易闯大祸，再靠近一点点就不再是航行自由这么简单了，极有可能发生军事上的误判，引爆冲突。希望法国能够适可而止，继续跟着美国后面搞事情，擦枪走火的可能性不是没有。近日里，印度每日新增患者人数都在30万以上，几乎每天都在刷新纪录。疫情如此汹涌，印度医疗体系崩溃，医疗物资缺乏，正处于失控状态。然而，造成这一切乱象应归咎于人为原因，莫迪政府是罪魁祸首。据印度论坛报报道称，印度医学协会全国副主席达西亚批评莫迪是超级传播者，他置疫情于不顾，不负责任地组织大型宗教和政治集会，也未能制定完善医疗卫生体系，甚至还在这之前大搞疫苗外交，试图和中国竞争，夸大印度疫苗生产能力，并扬言印度要拯救世界。而在第2波疫情爆发后，莫迪政府也未能做出有效的应对措施，大型集会仍然还在继续，医疗物资仍然匮乏。在这种情况下，莫迪求助西方伙伴，不过英国表示没有多余疫苗运往印度，美国囤了很多疫苗，但出口量为0，甚至还限制出口疫苗所需的关键设备和原材料，卡住印度疫苗生产的脖子。而中国本来是最好的选择，但是莫迪政府似乎为了所谓的面子，至今没有开口。本着人道主义，中国多次强调表示愿意帮助印度抗击疫情。不过，印度民间还是知道谁靠谱，目前已有大量制氧机、呼吸机设备订单到来。对于莫迪政府的无所作为，澳美澳大利亚人报批评其傲慢自大、极端民族主义和无能的官僚结合，造成一场史诗级危机。同时，印度社会对莫迪政府处理疫情的方式越来越不满。在这种背景下，印度在边境又有新动作。近日，印度斯坦时报报道称，印度陆军参谋长马诺伊·纳拉瓦内上将亲自奔赴拉达克东部的印军部队视察战备情况。前北方军司令贾斯瓦尔退役中将说，就目前印度国内局势而言，武装部队必须做好战斗准备。分析称，要十分警惕莫迪为了转移国内矛盾，在边境再次搞事情。不过，越南人注意到了中国也有动作。据越南军事媒体 SOHA 30号报道称，中
中国西部军区司令部已经建立了联合防空系统，目前正与印度军方讨论拉达各地区的边界争端。这是中国陆军、空军首次在靠近印度边境的地方建立了综合防空系统。印度媒体也注意到，这是解放军首次将陆军的防空部队纳入西部军区的空中指挥链中。无论印军是否还会挑起冲突，反正解放军早已做好了今夜就投入战斗的准备。这段时间，澳大利亚连番在台海、南海等多地区折腾，似乎是铁了心要与中国作对。在计划干涉武力进入台海的同时，又有消息透露出，澳大利亚总理将斥资37.5亿人民币升级4个军事基地。据悉，该决定是莫里森在访问澳大利亚北领地期间宣布的。他认为，如果把北领地的一条飞机跑道加长，就能够让更多的大型飞机在该地区进行降落。与此同时，靶场设施也会得到彻底的升级。澳大利亚还会为本国甚至是美国海军陆战队建设新的训练设施。按照澳大利亚方面的说法，这次不仅要升级北部的4个军事基地，还要扩大与美国的军事演习规模。对此，有分析人士指出，澳大利亚升级军事基地的做法很可能得到了美国的青睐。要知道，澳大利亚和美国每2年都会举行一次军事演习，最近的一次演习定在8月份开始。届时，澳大利亚东部海域举行的演习会有超过3万士兵参加。毫无疑问，作为美国的关键盟友，澳大利亚这项新计划无异于是在为澳美2国之间扩大军事合作铺平道路。这不是澳大利亚在当前国际局势紧张的情况下第一次向美国靠近。前不久还扬言，一旦中美在台海地区引爆冲突，澳大利亚将派出军事力量配合美国作战。一系列的举动都足以说明，澳大利亚当前正在通过各种方式向美国示好，企图登上美国的战车，以获得美国各方面的支持。在该消息报道后，相关媒体均不约而同地提出了中澳关系紧张的背景因素。可莫里森却公开表示，这项新计划并非针对中国，声称所有的国防活动都是为了追求和平。可有趣的是，这所谓的谎言早在前一天被自己人给拆穿了。澳大利亚媒体日前爆料称，该国内政部秘书在一封信中发出警告，扬言全球战鼓正在敲响，澳大利亚需要为地区冲突做好准备。随后，不少外媒开始将这一言论指向了中国。该国内政部秘书此番话很明显指的是台海与中国之间的紧张关系，现在莫里森却表示与中国无关，这其中未免有些此地无银300两的意思了。就连不少美国人都在网络平台上对澳大利亚此举进行拆台，摆明了就是冲着中国去的，掩饰什么？当然，更多的美国人是在叫嚣，认为美国有澳大利亚如此尽心尽力的盟友，中国该害怕了。毕竟就现在的情况来看，一旦美国有需要，澳大利亚必定是第一个响应。然而问题是，美国会不会把澳大利亚当成盟友呢？一旦澳大利亚发生危机，美国会不会伸出援手呢？